需要经历4个小时，并且这样的生活他坚持了22年。好在邓恩非常乐观，在妈妈的帮助下，学会了使用电动轮椅，学会了开改装车。他说他将会用他有限的生命去到全世界看看风景。第4位，由玻璃制成的小孩。4岁的佐伊是一个玻璃小孩，一个小小的咳嗽或喷嚏就能让他断掉一根肋骨。他还在妈妈肚子里时候，医生就发现他得了脆骨症，这种病会让他非常容易骨折，而且四肢的发育要比身体其他部位更迟缓。刚出生时，他爸爸就因为给他换了一块尿布，就折断了他的尾椎骨。1岁多的时候，为了防止佐伊体内斩首，父母就给他做了颈椎后凸矫正。从那以后，佐伊就一直戴着护颈。幸运的是，佐伊的自愈能力非常惊人，即使断掉了肋骨，也很容易自愈，并且完全不需要打止疼药。现如今，佐伊的脆骨症已经得到了缓解，可以凭借自己的力量翻身了，而且骨头也不会